沈慈去洗澡时，他放在床头充电的旧手机突然亮起。那部 iPhone 12他早就不用了，说是留着当备用机。我本不想看，但消息预览直接跳出来。沈慈，我考虑好了，就按你说的办。发送者林木。我的手指比大脑反应更快，密码没换，还是我生日。点开微信的瞬间，全身血液都凝固了。聊天记录往上翻，3天前的对话像刀一样捅进眼睛。沈慈，我离婚了，别怕，以后我养你。最后一条是10分钟前发的，林木说他已经到公寓了。公寓？什么公寓？我颤抖着继续翻，在相册里发现一串钥匙的照片，配文是给你留了把钥匙，日期是1个月前。浴室水声停了，我慌忙锁屏放回原处，钻进被子里假装睡觉。沈慈带着沐浴露的清香躺下，像往常一样从背后抱住我。晚安，宝贝。他在我耳后落下一吻，我紧闭着眼睛，指甲深深掐进掌心。这个说着晚安的男人1小时后悄悄起身，轻手轻脚出了门。听着楼下汽车发动的声音，我爬起来打开他的衣柜，最里面挂着一件我从没见过的深灰风衣，领口粘着一根栗色长发，林木的标志性发色。我跌坐在地上，突然想起上周沈慈以投资为由从我们的卡里赚了20万，养他，用我们的共同存款。窗外雨越下越大，我摸出手机，给那个许久未联系的大学同学发了消息。能告诉我林木的设计工作室地址吗？林木的工作室位于城东一栋玻璃幕墙的写字楼里。我站在马路对面的咖啡店，雨水顺着伞骨滑落，在脚边汇成小小的水洼。一杯热美式，谢谢。我接过咖啡，手指在杯壁上摩擦，滚烫的温度透过纸杯灼烧着皮肤，却比不上胸口那把火。3天了，自从发现那条消息，我像具行尸走肉，白天在同事面前强颜欢笑，夜里睁眼到天明。沈慈浑然不觉，他依然每天给我早安吻，记得我讨厌吃香菜，甚至昨晚还特意绕路去买我喜欢的栗子蛋糕。多么讽刺，一个能记住妻子所有喜好的男人，却把温柔同时分给另一个女人。我抬头，写字楼旋转门里走出一个窈窕身影，栗色长发在雨中泛着绸缎般的光泽，即使隔着马路，我也能认出那张脸。林木，沈慈手机相册里那个永远在笑的女孩。她撑开一把黑伞，快步走向路边停着的银色奔驰。我的呼吸停滞了，驾驶座那个侧影化成灰我都认得。沈慈，他今天早上说要去临时出差。我扔下咖啡冲出门，雨水瞬间打湿衬衫。顾不得路人诧异的目光，我拦下一辆出租车，跟上那辆银色奔驰。车子在雨幕中穿行，窗外的霓虹灯扭曲成彩色光带。我死死盯着前方那辆奔驰，指甲陷入掌心。沈慈的车最终停在了翠湖公寓，这个城市最贵的住宅区，11，月租抵得上我半年工资。他们并肩走进电梯，沈慈的手自然地搭在林木腰间。电梯门关闭的瞬间，我瘫坐在大堂沙发上。女士，您需要帮助吗？保安担忧地走过来。我摇头，目光落在墙上的信箱上。1802室，林木的名字旁边贴着便利贴，密码1225，沈慈的生日。心脏像被无形的手攥紧。原来他给他的不仅是承诺，还有一个家。我至今记得闺蜜苏琪听说我和沈慈领证时，那张精致脸蛋上扭曲的表情。江晚，你疯了吧？她涂着裸色指甲油的手指几乎戳到我鼻尖。谁不知道沈慈心里装着林木10年。大学时他为他淋雨送药，工作后他跨省陪他过生日，这些你都不记得了。我抿了一口杯中的莫吉托，冰凉的液体划过喉咙。但他现在爱的是我。男人忘不了白月光，这是铁律。苏琪翻了个白眼，特别是林木这种校花学霸。沈慈娶你，说不定只是因为林木结婚了。我笑着摇头，转动无名指上那枚蒂芙尼钻戒。阳光下，钻石折射出细碎光芒，像极了沈慈看我时眼里的星星。你不懂，他看我的眼神和看别人不一样。那时的我如此笃定。婚后半年，连最反对的苏琪都开始动摇。沈慈实在太完美了。记得我生理期提前煮红糖姜茶，我加班时他一定在公司楼下等，甚至我随口提的喜欢某款绝版香水，他都能辗转托人买到。可能真是我多心了。上个月聚餐时，苏琪偷偷对我说，沈慈看你的样子，
确实像把全世界都捧给你。我得意地晃了晃脑袋。当然，我的沈慈不一样，他手机密码是我生日，社交账号随便我看，连银行卡都绑定了我的指纹。这样的男人，怎么可能心里装着别人？直到今天亲眼所见。所以你打算怎么办？苏琪把威士忌重重放在我面前，琥珀色液体在杯中晃动。我蜷缩在他家沙发上，身上裹着干毛巾。3小时前，我在那栋公寓楼下等到沈慈离开，然后像个变态一样跟踪铃木去了超市，看他熟练地挑选2人份的食材。我不知道，我盯着酒杯，也许就当没发生过。江晚，苏琪一把夺过酒杯，你当年可是辩论队王牌，现在要当缩头乌龟。酒液溅在我手背上，冰凉刺骨。我突然想起大学时沈慈作为学长来当评委，我拿了最佳辩手，他第一个鼓掌。那时候他的眼睛看着我，亮得像星星。他今早给我煮了红糖水。我喃喃道。苏琪扬手给了我一耳光，火辣辣的疼痛让我终于哭了出来。这3天积压的委屈、愤怒、自我怀疑决堤般涌出。我揪着苏琪的衣领嚎啕大哭。听着，苏琪等我哭够了，捧起我的脸。男人就像股票，该割肉时就割肉。沈慈现在拿你们的共同财产养小三，下一步可能就是转移资产。你得先发制人。他从抽屉里取出一个文件夹，里面整整齐齐贴着各种法律条文和案例。我表姐是离婚律师，这些是她整理的出轨证据收集指南。苏琪翻到标记页，银行流水、租房合同、亲密照片，缺一不可。我擦干眼泪，突然想起什么。沈慈的旧手机聊天记录还在。聪明。苏琪眼睛一亮。但光有聊天记录不够，法院可能认为是你伪造的。我们需要更直接的证据。窗外的雨停了，月光透过云层缝隙洒进来。我拿起手机，点开相册里刚拍的照片。沈慈和铃木在超市生鲜区，他低头为他拂开额前碎发，眼神温柔地刺痛我的眼。明天我去银行打流水。他上周转走的20万，我要知道去向。苏琪露出欣慰的笑容。这才是我认识的江晚。周六早晨，沈慈在厨房煎蛋，阳光透过纱帘落在他肩头。我站在门口，看他哼着歌给煎蛋翻面。是我教他的，要等边缘微焦才翻，这样最嫩。醒了。他回头冲我笑，马上就好。多完美的早晨。如果我不知道他昨晚刚从那间公寓回来，今天有什么安排？我把吐司放进烤面包机，状似无意的问。沈慈动作微不可察的顿了一下。公司临时有个项目，我得去加班。他转身从冰箱拿出牛奶，避开了我的视线。晚上可能回来晚，别等我吃饭。撒谎。我昨天亲眼看见他电脑上的日程表，今天全天空白。真辛苦。我递给他咖啡，故意问。对了，你上次说的铃木，他工作室最近怎么样？沈慈眼神晦暗。咖啡洒了出来。怎么突然提他？校友群有人说他离婚了。我递给他纸巾，想起你以前挺欣赏他的设计。沈慈接过纸巾，指尖冰凉。哦，很久没联系了。他低头，碎发垂落遮住表情。晚上我给你带那家日料店的刺身，你上次说喜欢的。看，这就是沈慈，连撒谎都体贴。他知道我每次发现他异常都会追问，所以主动用美食转移话题。过去我会被这份体贴感动，现在只觉得可怕。他太熟练了，熟练的像是排练过无数次。好啊。我微笑，早点回来。等他出门，我立刻打开电脑。银行 App 显示，那20万转到了一个叫林树的账户。我皱眉，不是铃木，但转账备注写着翠湖公寓年付租金。林树是谁？我打电话问苏琪。我查查。苏琪在电话那头敲键盘。有了。林树是铃木的弟弟，翠湖公寓的租赁合同是他签的。沈慈这招够绝，用第三人转账，就算你发现也难直接证明是给铃木的。我盯着转账记录，胃里翻涌。沈慈不仅背叛我，还用我们的钱给第三者安家。更讽刺的是，这笔钱是他以投资理财为由要我出的，当时我还感动于他对我们未来的规划。窗外的阳光依然明媚，我却感到寒冷异常。沈慈以为他的秘密天衣无缝，可他忘了，当年辩论赛上，我最擅长的就是找出对手的逻辑漏洞，一击必杀。手机突然震动，屏幕跳出一条短信。江女士你好，
您预约的私家侦探已确认，3日后14点翠湖公寓附近咖啡馆见面。我深呼一口气，回复确认。晚上9点，门锁转动的声音传来，沈慈拎着印有竹子的黑漆食盒走进来，领带松开些许，身上带着初秋的凉意。饿了吧？他凑过来吻我额头，食盒里散发出柚子醋的清香，特意让他们多放了你喜欢的海胆。我接过食盒时碰到他的手指，这双手给铃木系过安全带，抚过他的长发，现在却为我带晚餐。胃里翻涌起酸水，我强撑着微笑。先去换衣服吧，我摆盘。等沈慈走进衣帽间，我立刻打开食盒，刺身拼盘精致如画，金枪鱼泛着樱花般的色泽。我从袖口抖出准备好的药粉，均匀撒在他的酱油碟里。这是苏琪从医院搞来的强效泻药，无色无味，3小时起效。今天怎么这么正式？沈慈换好家居服出来，好奇地看着我布置的烛台。我点燃香薰蜡烛。结婚400天纪念日。沈慈表情凝滞了一瞬，随即露出愧疚的温柔。对不起，我最近太忙。没关系。我把蘸了药的酱油推到他面前，工作要紧。他夹起最肥美的金枪鱼腹肉，在酱油里浸了浸，送入口中时满足的眯起眼。我盯着他滚动的喉结，心跳加速。手机突然在沈慈口袋里震动，他瞥了一眼屏幕，手指在桌下快速打字。公司的事。沈慈点头，又夹起一块北极贝。我起身拿他的公文包准备放到架子上，包口突然敞开，一叠彩印宣传册滑落在地。铃木工作室的 logo 在灯光下刺眼的反光，印着他获奖作品的宣传册上还有沈慈手写的批注，可以考虑投资。空气凝固了，沈慈的筷子悬在半空，酱油滴在雪白的桌布上，晕开丑陋的污渍。这是我故意拖长声调，上周行业交流会发的。沈慈弯腰去捡，后颈渗出细汗。这种小工作室想拉投资，资料塞了一堆。我接过宣传册，指尖抚过铃木的照片，设计挺特别的。我把宣传册塞回公文包，说不定真值得投资呢。沈慈明显松了口气，又夹起一片鲷鱼。手机又震动起来，这次他直接按了拒接。我去回个邮件。书房门关上的瞬间，我贴近门缝，沈慈压低的声音透过门板传来，说了别这时候打，万一他起疑了，什么婚姻根本是枷锁。我后退2步，撞到衣帽架，握紧了拳头。凌晨2点，沈慈第5次冲进卫生间，我靠在床头，听着他痛苦的干呕声。婉婉。沈慈虚弱的扶着门框，脸色惨白。我可能食物中毒了。我放下手机，慢条斯理的倒了杯温水递过去。这个场景如此熟悉。去年我痛经到脱水，他也是这样跪在床边举着杯子为我喝红糖水的动作，轻柔的像对待易碎品。要去医院吗？我居高临下的看着他，月光从窗帘缝隙漏进来，在他脸上切割出明暗交界线。沈慈摇头，突然抓住我的手腕，他的掌心滚烫潮湿，让我想起雨夜那辆奔驰车窗上的雾气。当时铃木是不是也这样被他握着手？只有你。他因腹痛蜷缩起来，声音支离破碎，只有你对我好。这句话像钝刀划过心脏。我凝视着他因痛苦而扭曲的英俊面孔，想起苏琪的话，男人只有在虚弱时才会说真话。但此刻我分不清这是真情流露，还是药效引发的瞻望。睡吧。我抽出手，给他掖了掖被角。明天就好了。沈慈在药力作用下昏沉睡去，眉头仍紧皱着。我轻轻拿起他放在床头充电的手机，相册里有37张铃木的照片，最新一张是昨晚拍的。他穿着我的同款真丝睡裙，在翠湖公寓的落地窗前喝香槟。我截屏发到自己手机，然后点开备忘录。沈慈详细记录着给铃木的每一笔开销，公寓年付20万，工作室投资30万，甚至还有婚纱预定的条目。我放下手机，走到梳妆台前，打开首饰盒。我摘下婚戒，放进丝绒盒子。沈慈在梦中翻了个身，无意识的呢喃着我的名字。我站在月光与黑暗的交界处，无声的笑了。1周后，暴雨倾盆的深夜，我站在私家侦探事务所门口，手里捏着刚拿到的文件袋，里面是沈慈给铃木的投资记录，他为他购置的房产合同以及他们的亲密合照。雨水顺着伞骨砸在地上，溅起的泥水浸湿了我的裤脚，
凉意从脚底窜上几倍。手机屏幕亮起，是沈慈发来的消息：婉婉，今晚加班，别等我。我盯着那条信息，忽然笑出了声。多讽刺啊，他此刻正陪着铃木，却还能面不改色地对我撒谎。雨越下越大，我索性收了伞，任由冰冷的雨水浇透全身。头发粘在脸上，睫毛挂着水珠，视线模糊的几乎看不清路。我踉跄着走到路边，蹲下来，将文件袋紧紧抱在怀里。站起身时，膝盖磕在路边的石阶上，疼得钻心。可这点疼算什么？比起他给我的背叛，比起那些假装恩爱的日日夜夜，这点疼简直微不足道。周旭白是在我最狼狈的时候出现的。一辆黑色迈巴赫缓缓停在我身边，车窗降下，露出他那张轮廓分明的脸。上车，他言简意赅。我摇头，继续往前走。下一秒，车门打开，他直接下车，一把拽住我的手腕，语气不容拒绝。江晚，别犯傻。我挣不开，被他半抱半拖的塞进车里。车内暖气开得很足，他递来一条干毛巾，又调高了温度。谢谢，我低声道。他没说话，只是沉默的开车。周旭白，沈慈的大学室友。我和周旭白的第一次见面是在大学辩论队的选拔赛上，那时我刚被沈慈拒绝，一个人躲在教学楼的天台哭。周旭白不知何时站在我身后，递来一包纸巾，声音低沉：擦擦吧，妆花了。我抬头看见一个高瘦的男生，眉眼清冷，轮廓分明。谢谢。我接过纸巾，胡乱擦了擦脸。他沉默了一会儿，忽然说：江晚，对吧？法学院大一新生。我愣住。你认识我？他嘴角微扬。辩论队面试名单上有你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是辩论队队长，比我大2届，早已是校园风云人物。大学4年，周旭白的存在感很低，却又无处不在。辩论赛决赛前，我熬夜改稿子，趴在图书馆睡着了。醒来时，身上盖着他的外套，桌上放着一杯热咖啡，杯底压着一张纸条：别熬太晚。我失恋买醉，在酒吧喝到不省人事。第二天醒来，发现自己躺在宿舍床上，手机里有一条陌生号码的短信：下次别一个人喝酒。毕业后，我实习，被上司刁难，加班到凌晨。走出大楼时，发现周旭白的车停在路边，车窗降下，他淡淡的说：顺路，送你。他从未越界，也从未表白。直到我和沈慈结婚那天，他站在教堂最后一排，西装笔挺，目光沉静。婚礼结束后，他给我发了一条消息：祝你幸福，然后彻底消失在我的生活里。再见面，就是我狼狈的今天。到家的时候，沈慈还没回来。我坐在客厅的沙发上，面前摊开着一叠文件：银行流水、房产租赁合同、私家侦探拍下的亲密照片。茶几上的咖啡已经凉了，时针指向晚上10点。钥匙转动的声音响起，沈慈推门而入，西装外套搭在臂弯，领带微松，身上还带着淡淡的香水味。还没睡。他笑着走近，却在看到桌上文件的瞬间僵住。我抬头看他，声音平静的可怕：坐，我们谈谈。他的目光扫过那些证据，喉结滚动了一下，强撑着扯出一抹笑：婉婉，这些是翠湖公寓的年付租金20万，走的你公司账目。我抽出银行流水，指尖点在那行转账记录上。收款人林树是林木的弟弟，对吧？沈慈的脸色瞬间惨白。还有这个。我推过去一张照片，他和林木在超市生鲜区，他低头为他拂开碎发，眼神温柔的刺眼。上周4，你说去出差，实际是陪他，对吧？他的手指微微发抖。你听我解释。解释什么？我轻笑。解释你怎么用我们的共同存款养他，还是解释你骗我投资理财的钱，其实全花在了他身上？沈慈猛地抓住我的手。婉婉，我和他只是玩玩。我抽回手，从文件底部抽出一张纸。那这个呢？我掏出那张婚纱预订单。他的瞳孔骤然紧缩，仿佛被抽走了所有力气，跌坐在沙发上。你怎么拿到的？这不重要。我将离婚协议推到他面前。签字吧，房子归我，存款我要70%。你疯了啊！他猛地站起来，这不可能。我平静地打开手机，播放了一段录音。他和铃木的电话，铃木表示怀了他的孩子，
他们还商量如何尽快离婚。沈慈，你可以不签。我关掉录音，但明天这些证据会同步到你公司董事会、校友群。他的呼吸急促起来，你在威胁我？不，我再给你选择。我站起身，俯视着他，要么体面离婚，要么身败名裂，选一个。窗外雷声轰鸣，暴雨倾盆而下。沈慈的额头渗出冷汗，手指在协议上摩挲许久，终于哑声问：能不能少要点？公司最近资金紧张。现在知道紧张了。我冷笑，给林木买几万的钻石手链时，怎么不紧张？他颓然垂下手，抓起钢笔，在协议上签下名字。笔尖划破纸张的声响，像极了爱情碎裂的声音。我收起文件，转身走向卧室。关门时，听见他沙哑的声音：婉婉，我真的爱过你。爱。我顿了顿，没有回头。沈慈，你爱的从来只是你自己。1周后，我站在民政局门口，手里攥着离婚协议，雨水顺着伞沿滴落，浸湿了裙摆。沈慈的车终于停在了路边，他撑着伞快步走来，西装革履，依旧是那副金贵从容的模样。只是这一次，他的眼神里多了几分慌乱。婉婉，我们谈谈。他伸手想拉我，却被我侧身避开。没什么好谈的。他盯着我，指节发白。你认真的？比任何时候都认真。我抬眸看他，声音很轻。沈慈，你养着林木，给他买房、买车，甚至让他怀了你的孩子。现在，你还要我继续装聋作哑？他的瞳孔骤然紧缩。我可以解释。不必了。我打断他。你的解释，我听得够多了。他僵在原地，雨水打湿了他的肩膀，狼狈又可笑。离婚手续办完，我站在民政局门口，手里捏着那张薄薄的离婚证，雨水混着泪水砸在纸面上，晕开了沈慈的签名。苏琪的车就停在路边，他冲过来一把抱住我，伞都没打，任由雨水淋湿我们俩。婉婉，哭出来，别憋着。他拍着我的背，声音哽咽。我靠在他肩上，终于崩溃的哭出声。5年，苏琪，我5年的青春，全为了狗。周旭白站在不远处，手里拿着伞，却没有上前。那段时间，我住在苏琪的公寓里，他每天变着花样给我做饭，尽管他厨艺烂得要命。番茄炒蛋能炒成炭，煮个粥还能糊锅。别吃了，点外卖吧。我看着他手忙脚乱的样子，终于笑了。他叉腰瞪我。不行，失恋的人必须吃家里饭，这是规矩。夜里我睡不着，他就陪我熬夜看无脑综艺。看到好笑的片段，他会故意夸张的大笑，直到我被他的蠢样逗得忍不住弯起嘴角。婉婉。某天深夜，他突然认真的说，你值得更好的。我没说话，只是轻轻握住了他的手。那段时间，我住在苏琪的公寓里，周旭白几乎每天都会来，有时带一盒甜点，有时是一本书。他从不提其他的，只是安静的坐在沙发另一端，陪我看无聊的综艺，或是听苏琪讲娱乐圈的八卦。某个深夜，我因噩梦惊醒，发现客厅亮着灯。周旭白坐在餐桌前，面前摊开着一堆文件，电脑屏幕的蓝光映在他疲惫的脸上。你怎么在这？我哑声问。他合上电脑，揉了揉眉心。苏琪出差了，让我来看着你。说着，递给我一杯温好的牛奶。助眠。那一刻，我突然意识到，他一直在用他的方式填补我被沈慈撕碎的安全感。周旭白从不刻意安慰我，但他总会在最恰当的时候出现。我失眠的第3天，门口多了一个保温袋，里面是热牛奶和安神茶，还有一张便签。别熬太晚。我生理期肚子疼的蜷在沙发上时，快递员送来一个包裹，是某品牌最贵的那款暖宫贴。某天深夜，我独自在阳台喝茶，手机突然震动，是他发来的消息。抬头，我望向楼下，他的车静静停在路灯旁，车窗降下一半，烟头的火星在黑暗里明灭。他没上来，也没说话，只是陪了我一整夜。1个月后，我搬回了自己的公寓。收拾东西时，从书柜深处调出一本旧相册，大学辩论队的合影。照片里的我捧着奖杯，笑靥如花，而角落的周旭白目光沉静地落在我身上。门铃突然响起，周旭白站在门外，手里拎着食材。苏琪说你冰箱空了。他熟门熟路地进门做饭。我靠在厨房门口，突然问，为什么一直对我这么好？他切菜的手顿了顿，没抬头。
你知道为什么？我要听你说。他终于放下刀，转身看我，眼神灼热的几乎烫伤我。江晚，我等了你5年，从大学到你结婚，从你离婚到现在，我他妈1秒都没放下过你。空气凝固了一瞬，我走近他，伸手拽住他的领带，逼他低头。周旭白，你还要再等吗？他呼吸一滞，猛地扣住我的后颈吻下来。这个吻带着压抑多年的渴望，滚烫而凶狠。离婚后，沈慈像是突然醒悟一般，开始疯狂地追妻。他每天雷打不动地送花到公司，甚至在我家门口守到深夜。婉婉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他站在雨里，声音沙哑。我站在窗前，面无表情地拉上窗帘。周旭白从身后环住我，下巴抵在我肩上，低笑。心软了？我摇头，只是觉得可笑。他吻了吻我的耳垂，那就别理他。隔天，沈慈在我公司楼下拦住我，眼底布满血丝。婉婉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我平静地看着他。沈慈，放手吧。不放。他几乎是吼出来的。你是我的妻子。前妻。我纠正他，语气冷淡。而且我和周旭白在一起了。他的表情瞬间凝固，像是被人狠狠捅了一刀。沈慈终于崩溃。江晚，你凭什么？凭你活该。我冷冷打断他。沈慈，你爱的从来只是自己。我转身要走，他却猛地拽住我的手腕，力道大的几乎捏碎骨头。江晚，你就这么迫不及待去找那个姓周的？我笑了，笑得眼眶发酸。是啊，他至少不会骗我。沈慈的脸色瞬间惨白。周旭白和沈慈完全不同，他从不掩饰对我的占有欲，却尊重我的每一个决定。他会在我加班时直接来公司接人，也会在我失眠的夜里耐心哄我入睡。某天深夜，我靠在他怀里，突然问，为什么喜欢我？他沉默了一会儿，轻笑，因为你是江晚。就这么简单。就这么简单。那晚，周旭白带我去了大学时常去的天台。夜风微凉，他靠在栏杆上，指尖轻轻摩挲着啤酒罐的边缘，忽然开口，江晚，其实我比你想象中更早认识你。我怔住。什么时候？大一入学，你在校门口提着大大的行李，眼睛亮得像星星。他低笑，我那时候就想，这个女孩真厉害。我心跳漏了一拍。后来你被沈慈拒绝，一个人躲在这里哭。他顿了顿。再后来你和他在一起，我只能看着。他仰头灌了口酒，喉结滚动。婚礼那天，我站在礼堂最后一排，看你穿着白纱走向他，然后删掉了所有偷拍你的照片。我眼眶发烫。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他转头看我，眸色深沉。因为那时候你眼里只有他。夜风拂过，他伸手将我揽进怀里，声音低哑。但现在你是我的了。清晨的阳光透过纱帘洒进卧室，我迷迷糊糊的翻了个身，额头抵上一个温暖的胸膛。醒了。周兔旭白的声音带着刚睡醒的沙哑，手臂自然的环住我的腰。我睁开眼，看见他垂眸看我，睫毛在晨光里投下一小片阴影，嘴角微微上扬。我往他怀里蹭了蹭，今天周末，再睡会儿。他低笑，手指轻轻拨开我额前的碎发。好。和周旭白在一起的日子，简单却温暖。他记得我所有的小习惯。咖啡要加双份奶不加糖，睡觉时要留一盏小夜灯，生理期会肚子疼，所以每个月那几天，他总会提前煮好红糖姜茶。周末的午后，我们常常窝在沙发上看电影。他喜欢文艺片，我却总爱看些无脑喜剧。每次我笑得东倒西歪时，他就会无奈的摇头，然后伸手把我捞进怀里，防止我滚下沙发。周旭白。有一次我趴在他胸口，突然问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他沉默了一会儿，手指轻轻梳理我的长发。因为等这一天，等了太久了。某个雨夜，我和苏琪约在常去的小酒馆。其实周旭白早就喜欢你了。苏琪晃着酒杯，忽然开口。我愣住，你怎么知道？他抿了口酒。记得你大二那次吗？你发烧到39度还硬撑，是周旭白连夜开车去买药，又守在宿舍楼下，直到确认你退烧才离开。记忆忽然清晰。那天早上，我的桌上莫名多了一盒退烧药和热粥，我一直以为是室友放的。还有你毕业旅行那次。苏琪继续道，你钱包被偷，
第二天就有人匿名送了现金到酒店前台，是周旭白托我转交的，但他不让我说。我的心跳忽然加快，他为什么不自己告诉我？因为那时候你眼里只有沈慈。苏琪叹气，他说只要你幸福，他宁愿当个路人。苏琪告诉我，周旭白在我离婚前就准备好了证据，他雇私家侦探拍下沈慈出轨的照片，甚至摸清了铃木弟弟转移财产的账户。他本来打算直接捅给沈慈公司董事会的。苏琪晃着红酒杯笑，是我拦住了，说你这倔脾气肯定想亲手解决。回到家，阳台上，周旭白正在给盆栽修剪枝叶，光亮给他镀了层金边，连后颈的汗珠都闪闪发亮。我走过去，从背后抱住他，脸颊贴在他温热的脊背上。周旭白，我轻声说，这次换我追你好不好？他转身把我搂进怀里，笑声震得胸腔发颤。不用追，我早就是你的了。后来听说沈慈的公司因财务问题被调查，林木在孩子出生后拿走他全部的钱去了国外。某天在商场，我远远看见沈慈一个人坐在咖啡厅，西装依旧笔挺，但背影却透着说不出的落寞。周旭白顺着我的目光看去，握紧了我的手。要过去吗？我摇头，转身挽住他的手臂。走吧，电影要开场了。交往1周年那天，周旭白带我回到大学校园。黄昏的操场上，他忽然单膝跪地，从口袋里掏出一枚素戒。6年前，我就想这样做了。夕阳将他的轮廓镀上一层金边，我看着他泛红的耳尖，忽然想起那个总在人群中默默注视我的少年。现在也不晚。我伸出手，眼泪却先一步落下。他小心翼翼地将戒指套进我的无名指，然后起身吻去我眼角的泪。江晚，我爱你。远处传来苏琪的尖叫和拍照声。终于，老娘的红包给你们包好了。周旭白视角番外，我第一次见到江晚是在大学新生入学时，我被派去招待新生。他小小的个子提着大大的行李箱，扎着高高的马尾辫，眼睛亮得像星星。我当时就觉得这个女孩真厉害，还很可爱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她暗恋沈慈。我见过她偷看沈慈的样子，在图书馆用书本挡住半张脸，在篮球场边假装系鞋带，毕业典礼上偷偷把准备好的礼物塞进沈慈的课桌。她总以为藏得很好，可那些目光像沾了蜜的蛛丝，粘稠的连路过的人都能察觉。某天她蹲在雨里哭，因为沈慈撇下她去找了校花。我撑着伞走过去，他抬头时，雨水和眼泪糊了满脸。周旭白，他愣愣地叫我，像只被淋透的雏鸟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撒谎，路过。其实我跟了他3条街。后来我在天台找到他，他刚被沈慈拒绝，哭的妆都花了，却还倔强地用手背擦眼泪。我递了纸巾，他抬头时睫毛上还挂着泪珠，像只淋雨的猫。谢谢。他哑着嗓子说。我本该离开，却鬼使神差地问，要不要加入辩论队？其实我想问的是，要不要试着喜欢我？大学4年，我习惯了做他的影子。他熬夜改稿子，我就在图书馆角落陪到闭馆。他失恋买醉，我匿名给酒吧老板塞钱，确保他安全回宿舍。他和沈慈约会，我骑着摩托远远跟在后面，像个可笑的保镖。毕业那天，我站在最后一排，看他穿着学士服冲沈慈笑。阳光透过彩绘玻璃落在他脸上，美得让我心口发疼。朋友撞我肩膀，喜欢就去抢啊。我摇头。在他身边的时候，他眼里有光，他幸福就好。他结婚那天，我站在教堂最后一排，沈慈掀起他的头纱时，他笑得像得到了全世界。我在胸口划了个10字，转身离开前，给他发了最后一条消息，祝你幸福。5年后，苏琪发来消息，沈慈出轨了。我在会议室直接站起身，吓得项目经理以为方案出了问题。车开到一半下起暴雨，远远看见他浑身湿透走在街上，高跟鞋断了跟，一瘸一拐像只受伤的鸟。我下车拽住他手腕，他挣扎着说，不用你管，眼泪却比雨还凶。那一刻，我真后悔，当初就应该把他抢过来。终于，他和沈慈离了婚。这一次我一定要自己照顾他。某夜，他蜷在我怀里问，为什么喜欢我？因为你是江晚。我吻他的发顶，嚣张的、固执的、为爱撞南墙的江晚，而我的爱开始的比他知道的还早。
这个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收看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就给我点赞订阅一下吧。衷心祝您吉祥如意，万事顺心。